这小玩意儿挺好玩的哈。百蟹缸 2.0 第64天，先给大家通报一个不太好的消息，我们的小牛角没了。该来的总是来的，他得了白点也坚持了2个月才挂，我觉得已经很不容易了。这个牛角香醇本身就是硬的啊，现在挂了以后更硬了，而且全身发白，没有了黄的颜色。老规矩啊，为了防止小区的流浪猫吃掉，咱给它执行火化。有毒的生物咱都这么操作。再检测一下这个小鱼缸的水质有没有什么波动，测了一下还好，硝酸盐和亚硝酸盐都没超标。现在缸里也没有活物了，就剩海苹果和一个海葵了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一个鲨鱼卵呢。再拿起来看一下这个鲨鱼卵有没有什么问题啊？说实话，这个鲨鱼卵到我手里也快大半个月了吧，感觉最近好像变化有点慢。还是先给它扔回去，等它继续孵化吧。今天把这个缸水给它换一换，再来继续看咱的百蟹缸啊。先把缸里这2天阵亡的小鱼捞出来，放进去的19公一条没活，全挂了。毕竟咱捡回来的小鱼状态就不好，这不能赖我啊，也不赖我充养设备不行。这鱼我放桶里的时候它就是仰泳的，进缸没缓过来，我去，我那个梭子蟹也挂了，看样子死状挺凄惨的，不知道是被谁吃了，身上的肉都已经被掏空了。完了，咱缸里的梭子蟹又绝种了。这阵亡的19公其实已经被寄居蟹啃得七七八八了，剩下那点残骸也没啥食用价值了，在里面再不捞出来容易污染水，咱还是及时捞出来。再看一下我们的墨鱼卵和鱼卵，今儿这个黄色的羽毛海星把触手展开了，但感觉不太活跃的样子，这玩意儿不太好养。缸里现在4齿鸡蟹比较多，我发现它们特别喜欢聚堆儿。这个造浪梦上趴着4只大的4齿鸡蟹，咱缸里现在一共有5只大的，有2只小的，小的没看见，光看见这4只大的趴在这儿了。还有那个大个的强壮武装紧握蟹，今天在缸里我看它的时候正在乱跑呢，活力也很好。比目鱼经过大家的投票啊，大部分人还是让我留下来的，所以那咱就不给它扔出去了。其实我说的扔出去也不是给它扔垃圾桶啊，是给它扔到别的缸里去。还记得前2天去王各庄抓回来那个称王吗？也被吃了，那个皮碎了一地，估计是小河豚干的，因为小河豚就在旁边的。这石头上还趴着一个羽毛海星，这灰褐色的，说实话长得真丑。现在这只不合群的4齿鸡蟹应该是咱之前那一只，就它喜欢在礁石区。后进缸的那些好像组成了小团体，正在排挤它。现在缸里的虾怪啊，也就是大寄居蟹比较多啊，状态看着都还不错。这只海比我仔细看了一下，今天应该是展开了一些，但头上好像有点露出骨头来了，不知道还能不能养得活。这玩意儿长得也挺丑的，没啥观赏性啊，我还以为能像个大羽毛一样展开呢。现在这样就像一个棍上趴了些螺卵，说实话有点恶心还。我围着这个缸拍视频，这个比目鱼就一直跟着我，因为他知道我只要出现的地方就有可能有食物。再来看一下咱单独养陆生寄居蟹这个小缸啊，先给他们投喂几个西红柿，这几天又没顾得上管他们，他们的吃食速度不算快，前2天喂那块苹果直到烂了也没吃完，反正是状态比较好，没有发现一只阵亡的，而且特别喜欢躲在这个沉木上面，这小眼睛看上去还是炯炯有神的。他们现在躲的这个区域，我后面是有铺椰壳土的，也就是方便他们脱壳的地方。这适应了几天以后，他们也不再喜欢去往墙壁上爬了，除了这一只。百蟹缸里前2天发现的那只小沙蚕还是在原位置，没有挪窝。它现在打的这个洞是有点浅的，既然我能在缸壁看见这一只，证明缸里应该是有数量不少的沙蚕的。它的出现也代表百蟹缸的生物平衡又达到了更好的一步。因为缸里有些小鱼也可以自己抓沙蚕吃嘛。前几天放了缸里特别多的薄荷虾、绵羊虾啥的，今天看了看都没有了，也就是黄点玻璃虾依然非常健康的活着。礁石区里已经找不到别的虾的身影了，看来这些薄荷虾虽然长得好看，但战斗力实在是弱，活不下去啊。还有啊，这次我们抓回来的海胆感觉是养活了，以前呢抓回来的海胆活力非常不好，根本就在原地不挪窝。这次的海胆我看见它们满缸乱跑，而且是有啃食藻类的迹象，我觉得养活的话问题不大吧。这又发现一只阵亡的小螃蟹，拿起来看了一下，是一只花盖蟹，身上有非常明显的啃食伤口。像这种伤口的话，其实一般都是小河豚造成的，如果是螃蟹的话不会啃这么小的口。看来小河豚在缸里这几天都在吃自助餐。经过半个小时的焚烧，小牛角就只剩一点点的残骸了，销毁的非常干净。现在缸里有几只特别小的赤甲红，平时吃食根本就见不到它们，所以我决定给它们单独饲养，准备了一个隔离盒，放到隔离盒里单独养。这样的话，哎呦我操，夹死我了！这样的话，咱们给它单独喂食，它的生长速度能更快一些。整缸找了一圈啊，一共发现了3只小的花盖蟹，其中有一个应该是赤甲红，因为钳子的颜色比较鲜艳，就是这只。前2天找出来的这只蜘蛛蟹怎么的扇贝壳不爱背了呢？怎么是太大了嫌重？这蜘蛛蟹活了这么久，我也是没想到的，也没见它出来吃食，不知道在缸里靠吃什么活着。咱给它再放回去，重新找一个贝壳。这还是一只母蟹呢，再给你放个嘎啦皮，你背着吧，这个个头小，背着不沉。